送我老婆来学驾校。停车吗？哎，马上走，马上走，马上出去。啊，你停车你不要这儿堵了噻，让车子。好好，我马上调个头。送我老婆学驾校了，然后我开出去。这是在成都外环路立交桥下面，居然在这里开了一个驾校。当然练车就比较方便了，不用晒太阳。我刚才就停在这里等他吧，1个小时就完了。我这旁边还有个路边的公园。本来我老婆学驾校啊，都是让她自己来，打个车就过来了，因为她学要一个小时嘛，然后再回来。但是今天啊，我说我反正现在也闲了，没事儿了，干脆就送你来学驾校好了，就在这里等你。所以就在这里等我老婆学驾校回来。现在终于是闲下来了。自从开始做油管以来，这4年我保持日更确实也很辛苦，每天基本上整个上午都在做视频，但是实际上下午也没闲着啊，因为我的脑子里面一直在想明天做什么内容，并且还要查阅很多资料啊，要了解很多新的信息，所以基本上啊，全天所有的时间都放在做视频上面。现在终于感觉到一个，用台湾人的话就是完全放空了。但是我刚才就坐在车里面，我就刷了一下，就是我现在不是旧的频道，因为现在被停止了盈利，对我打击非常的大。我就在今天上午发了一个视频，把这个事情给我的粉丝做了一个交代。我现在以前的频道就要断更了，然后我注册了一个新频道，新频道现在还没有任何内容。我希望我的粉丝能够支持我一下，订阅一下我的新的频道，让我有一个好的一个开始。但是我就刚刚看了一下，也就是发了视频到现在可能2、3个小时吧，已经有2000粉丝了。确实我没有想到啊，也非常的感动，因为我真的没想到啊，这个粉丝对我支持的力度这么大。虽然我在以前的频道里面有10万粉丝，但大家都知道我的黑粉比较多，很多人是看我笑话的，所以我开了新频道，我真的没有期待这个新频道很快能得到老粉丝的关注，可能我觉得需要一个漫长的一个过程来积累粉丝。我旧频道刚开始积累1000粉丝花了多长时间？花了整整半年，1000粉丝达到盈利的条件。然后后来注册那个 AdSense， 几经周折，前后花了3个多月，也就是说我最终收到油管寄给我的钱，基本上都差不多1年时间了啊，都差不多1年时间了，所以这个过程是很漫长的。但是没想到，我仅仅发了视频2个小时之后，我的新的频道现在已经有2000粉丝了。就是已经达到盈利的条件，粉丝数，但是还有播放时长。但是这样看来的话，有粉丝的支持，那我新的频道开通盈利应该是比较快，应该可能乐观的话，大概2个月之内应该可以开通。所以在这里对粉丝朋友们的支持真的非常感谢，也非常的感动啊！以后这也是我鼓励我一直前行的动力吧。所以我想今天还是做一个视频，因为我看评论区有个观众说你的新频道啥都没有，你好歹也拍一个就随便讲讲什么东西也好。所以今天的话，我想坐在车里面等我老婆学驾校，我也聊一聊。确实这个事情对我打击真的是很大因为我苦心经营了4年，这个频道这4年来真的是风风雨雨，起起落落都不叫起起落落都叫浮浮沉沉，好几次都快死掉了。前2天
现在回到台湾了，曼谷的台湾朋友啊，以前我经常到他芭提雅海景房啊，经常去吃早餐。后来他离开以后啊，那个房子也让我们家住过一段时间。他就说啊，你现在没想到啊，粉丝都已经10万了。然后他说了一句心里话，第一次告诉我，他说他最开始并不看好我，觉得我干不下去，迟早这一行是做不下去的。但是他说真没想到啊，让他刮目相看，我居然坚持到了现在，并且现在还有了10万粉丝。所以这一路走过来真的是很不容易，很多人是不看好的。但做到今天，我并不是说自己好像做得多么不错，实际上我一直是战战兢兢啊，因为这个东西说凉就凉了啊，并且随时一个变故就对你的频道是毁灭性的打击，灭顶之灾。所以我一直战战兢兢，如履薄冰，就是真的是干一天算一天。但是只要有粉丝朋友支持的一天，我还是会继续干下去啊。总之吧，这个频道啊遭受这样的打击啊，没有盈利了，确实对我的那种打击真的是很大。但是现在看到粉丝朋友们这么支持我，我真的很感动啊。所以这个新频道我还是要尽力把它做好。今天想聊一个话题的话，就是作为一个 YouTuber， 这个开一个子频道、第2频道有多么的重要，我现在才是切身体会到了。以前我看有很多 YouTuber 啊，开了2个频道、3个频道，我真的是不以为然啊。现在看来的话，真是浅薄了。以前我想他开2个频道、3个频道，无非是多挣钱吧。可能你多开个频道的话，就是利用你老频道、老粉丝的那种影响力，很容易做起来。做起来以后，可能2个频道比1个频道收益更高。我想无非如此。但是我从来没打过这个主意啊，因为我觉得麻烦。第二的话，我的粉丝也没达到那么高的数量啊。你说几万粉丝还开2个频道，那不是用四川话说就是脱了裤子放屁啊？觉得完全没有这个必要啊。但是现在看来，我真的是浅薄了啊。开2个频道、3个频道的人家真的是才是有大智慧啊！我今天切身体会到了，因为油管频道真的是非常的脆弱，稍微风吹草动对你来说真的是灭顶之灾。我这一次真的体会到了，就是一个小小的电脑失误，就可以让你这个频道直接就毁掉，哪怕你以前苦心经营了4年，一夜之间灰飞烟灭啊，所有的心血化为尘土。所以如果是我以前未雨绸缪就开始做第2个频道，到现在比如说累积了哪怕1万粉丝、2万粉丝，并且开通了盈利的功能，那我现在也不至于那么仓促啊，那么慌张。因为我这个频道不行了，我在新的频道继续发视频，虽然可能收入会有影响，但是应该影响也不会很大，这样我也会保持一个良好的一个心态，也不会影响我们家的生活。因为我毕竟上有老下有小，生活压力很大啊，整个家庭就我一个人在挣钱啊，每天的日常的开销啊，确实还是很大的一个数字。所以现在想想还真是后悔啊，早知道啊，应该是早一点做好这个准备。未雨绸缪啊，狡兔三窟永远是对的，特别是我们在国内。比如说我现在有新的一个频道，哪一天啊真的是被叫去喝茶了啊，勒令我啊这个频道啊发表了什么什么什么言论啊，以后不准了啊，实际上我还可以跳到另外一个频道，不显山不露水的啊，说不定还能继续干下去，是吧？当然最重要的是可能还有更深远的意义。我在处理我的那个盈利问题的时候，也看到油管上面有这样一条提示：由于乌克兰持续的战争，我们将暂停向俄罗斯用户投放 Google 和 YouTube 广告，也就是说俄罗斯的用户他就没钱了。然后我就看到了在油管上面那个俄罗斯的博主，实际上是非常大的一个群体。我以前也关注了一些俄罗斯的博主，他们很多人英语非常的流利并且这是一个很庞大的一个群体。因为在我们印象里面，在
泰国生活期间也遇到很多俄罗斯人，他们的英语水平真的不比中国人好多少啊，但是他们的精英还是真精英啊，那种英语说的非常流利，能够在油管上面用英语做节目的中国说中文的 YouTuber 能够用英语做节目的真的不多啊，真的不多，凤毛麟角。我就看了有一个博主啊，他就讲了他自己的经历，他是在2021年的时候在俄罗斯开始申请他的 AdSense 账号，申请盈利嘛，当然也是要等这个信，等了很久，然后最后他成功了开通了2021年，但是很快到2022年，因为俄乌战争，俄罗斯受到制裁，大家都知道那个 SWIFT 系统就对俄罗斯关闭了，他就收不到钱了。这个时候他怎么办？他就转到了一家小银行据他讲实际上 SWIFT 系统在俄罗斯并没有完全被封禁，只是大银行封禁了，小银行照样可以使用 SWIFT 系统。他的银行收款账号换成了小银行，然后又可以收钱了。但是到了2022年9月份的时候又不行了，为什么？就是刚才的那条油管发的公告就是所有在俄罗斯的油管博主这个 AdSense 账号通通停止了，就是说你只要是俄罗斯的 AdSense 账号通通没钱了。这个时候他怎么办？他就跑到了 Georgia， 然后再申请新的 AdSense 账号，但是你必须要有身份证明。就像我最开始想申请美国的 AdSense， 结果他要求我提供美国的驾照或者涉案号，我提供不出来，所以第一个账号就没注册成功。没想到这个隐患一直到现在这个定时炸弹到现在它终于爆炸了把我炸的真的是焦头烂额。他就去考了一个摩托车驾照然后凭着那个摩托车驾照就成功的申请到在亚美尼亚的 AdSense 账号这一点对我也是一个借鉴，也是一个提醒所以到现在为止他就没有任何问题，他又重新开始盈利了。他的粉丝现在有37万也算是一个大 V 了。所以这就让我们想到确实我们在中国做油管还会面临很多地缘政治的冲突的影响，比如说万一发生战争遭到美国的制裁，是吧 ？SWIFT 系统给你断了，然后你的账号因为是在中国大陆注册的，到时候通通不给钱了，这种是完全有可能的。所以这一次我开通新的频道，到时候达到盈利的条件，我再申请新的 AdSense 账号，我这个时候就会考虑我是不是申请一个在国外的 AdSense 账号，但这个很难。我现在唯一合格的就是申请在泰国的 AdSense 账号，因为我有泰国的驾照嘛。驾照实际上在泰国相当于就是一个身份证拿着驾照你是可以坐飞机都没问题的，所以拿着泰国的驾照应该是能申请泰国的 AdSense 账号。但是就存在同样一个问题，因为那个驾照的名字是我用我的名字再申请 AdSense 账号我现在被停止盈利的资格，就是因为我的名下显示现在有2个 AdSense 账号，我关闭另外一个都关闭不了它的系统识别不了，所以说我再用我的名字再申请也不行，肯定是不行。我要再申请我就不能用我的名字了，我只能用我老婆，但是我老婆又没有泰国的驾照，所以这条路也走不通。但是还是想办法吧。你申请香港的 AdSense 账号估计也不行，到时候制裁的话，现在中国大陆跟香港是一起制裁的一个都跑不掉。那能申请什么地方的 AdSense 账号呢？所以这个的话也是我现在要考虑的一个问题。总之吧，反正未雨绸缪，这一次因为主频道停止获利功能，我开通新频道，也许是一件好事情。我现在做了一个准备，有了应对未来危机的一个准备。也许当未来危机真的降临那一天，我可能比其他的在中国国内的 YouTuber 可能更加从容的面对吧。好，希望这是我的一个全新的一个开始。好，谢谢大家的支持，再次感谢非常的感谢，谢谢。